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ouis， 我现在在 Westpac 新开的乒乓球俱乐部。听说这里啊是西澳最大的乒乓球俱乐部，而且还有自动发球机，快跟我一起来体验一下吧。来吧，展示。行不行，作为乒乓球小白的我看来还是要大神指点一下。站在我身旁的这位呢是我们的俱乐部主教练 Elvin 蒋，也是我们前澳洲国家队乒乓球球员，在中国乒乓球界也享有很高的威望，到目前为止在西澳也培养出了许多优秀的乒乓球球员。哇，教练，我觉得现在自己好厉害，我可以以后经常过来跟你学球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欢迎光临啊。那我们这里有什么课程吗？有啊，我们有小组课程，也有那个一对一的课，什么年龄和什么属于都可以参加，可以参加。对，那我们要怎么入会呢？我们这里有这个会员卡，有年卡也有季卡，就可以报名参加不同的课程。对。Topspin's Table Tennis Club 位于 19 Golding Street, Westpac， 拥有11张 ITTF 国际标准球桌、国际专业的乒乓球地胶板和体育馆专有照明系统，在设施上受到各处乒乓球爱好者的表扬和肯定，多次举办和承办各大乒乓球赛事。啊，这个就是传说中的自动发球机，那一个人来的小伙伴也不用担心啦，可以来这里自己练习发球。打球累了或者中场休息的时候呢，还可以在这里的可费小坐一下。俱乐部内提供了包括咖啡、冷饮等餐饮区，还有供观众和球员休息的地方。对了，大家看到我身后的柜子了吗？俱乐部内还可以客厅球拍哦，快跟我来看一下吧。在这里呢，你可以选择你想客厅的球拍，如果您没有球拍的话也没关系，俱乐部内可以租赁或者是客厅你想要的球拍。这个是刚才我选的球拍，你也可以过来客厅哦。整个活动体验下来，我觉得咱们的乒乓球俱乐部特别的贴心，既有优秀专业的教练，又有可以休息聊天的地方。那周末想要运动的小伙伴呢，不妨和家人朋友一起来这里运动一下吧。